me to tell you something. 嗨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游戏频道。我们继续来玩《愤怒的小鸟英雄传》。好，我们去拿前面的大宝箱。还能选一只。蓝弟弟，把这个去掉。开始吧。又有幽灵小猪啊！直接开战。哦，就剩下一只了。哇，这只好多呀！打这个大个儿的。又来射箭了。好，没了。先来一个隔空打鸟。他怎么消灭不了了？每次他们都是先下手啊。3个打1个，终于把他给消灭了。哇塞，他们2个是使用了什么技能啊？刚才打的不掉血。最后一波了，我们得选出一个辣椒。耐救的导弹猪呀！耐救的导弹猪呀！好了，胜利了。这次我们要去领一个宝箱。好，开宝箱。好，都是我们的奖励。升级，升级，升级！这些都升级了，29级。好啦，小伙伴们，我们的游戏就到这儿啦！喜欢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拜拜。